2017台北市大运将有上万名选手入住选手村，选手的餐饮服务更是备受瞩目。在澳中餐饮团队的评比下，草屯南开科技大学脱颖而出，获选台北市大运服务招募学校，共计有700多位学生将北上服务。校方与高中职盟校一起为学生授旗，期盼学生们能发挥所长，满载而归。校长孙台平与水里商工、草屯商工等11家高中职盟校校长带起了市大运的运动帽，象征市大运餐饮服务平台正式启动。从即日起，带领南开科大以及高中职盟校700位学生，投入2017台北世界大学运动会选手村的餐饮服务。餐饮服务，那是我们学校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荣幸。那我首先要感激同盟的学校，这些高职高中的学校给学校很多的支持，所以在这一个创新的平台，我们共同的努力，希望把这一个未来创新的一些壮举能够把它做出来。南开科技大学一直以来相当注重学生的实务发展，这次在市大运中获澳洲餐饮团队评选为餐饮服务招募学校，与 GHG 一起招募700位实习生，经由南开科大5个月的选训之后，再由澳洲餐饮团队亲自面试，希望在市大运中展现出最好的素质。哦，我们有先面试，面试的时候要英文自我介绍一下自己，然后介绍为什么要来参加这次的实习。他们有请澳洲的老师来，就是帮我们面试，然后面试完之后，然后就会有就是要英文自我介绍。我要面试的时候，我做足了英文面试，然后还就是多补充一些就是外语面试，对，然后去面试这样，然后也就是训练也都有去参加，这样做足很多准备。入选服务团队的学生对于能够参与国际性的运动赛事都相当高兴，也希望能展现出最好的一面，为学校争光。南开科技大学校长孙台平肯定学生的努力，并表示入选市大运餐饮服务团队是学校新的里程碑，能将学校由南投扩展到台北甚至到国际。蛮开心的，因为我觉得台湾很少有市大运这种这么大的场合，然后刚好又可以去那边服务一个月，觉得对大学生活来讲应该是一个蛮好的经验。类似像是服务国外客人的国外运动选手啊经验，然后可以顺便练习自己的语言，英文啊、韩文啊、日文啊都可以练习到。然后来到了南开科技大学，然后南开科技大学休闲管理事业系又给我这一次的机会，然后再就是给我成长，然后让我能参加市大运，然后让我可以就是看到全世界，这样就是拓展我的视野。这个里程碑也就是我们从南开科技大学开拓了新的一个局面，使得我们南投也可以往北去把自己的各方面的办学的绩效、同学的宏观的观念能够拓展而出。2017台北世界大学运动会选手村8月12日起，将有来自120个国家上万名选手入住。南开科技大学招募的700位学生也将分批北上，校方举办了隆重的授旗典礼，希望借由市大运与国际餐饮团队的合作机会，让台湾学生能够拓展国际视野。